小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我是花花姐姐。今天要为大家带来的故事是小猪跳跳与忙碌的森林朋友们。在一个阳光灿烂的早晨，充满活力的粉红小猪跳跳带着精致的小花环，开心的在森林里蹦蹦跳跳。他心里想着，今天真是个玩捉迷藏的好日子。跳跳首先来到了一棵大松树下，兴奋地对着松鼠喊道：松鼠哥哥，我们来玩捉迷藏吧！但松鼠正抱着大象时，忙着为冬天储存粮食，没时间停下来。接着，跳跳跑到小河边找河狸，可是河狸正专心地搬动木头修理堤坝。河狸气喘吁吁地说：抱歉跳跳，我现在得赶快把这儿修好。接连被拒绝的跳跳觉得好沮丧，他垂下耳朵，坐在大树根上，心里委屈地想着：难道朋友们都不想理我了吗？眼眶里闪烁着小泪花。这时，智慧的长老猫头鹰从树梢飞了下来，温柔地对跳跳说：孩子，每个人在当下都有最重要的事情要完成，这并不代表他们不在乎你呀。听了猫头鹰的话，跳跳恍然大悟，他学到了重要的一课，在要求其他人之前，要先考虑对方是否正在忙碌。他决定耐心地在草地上等待大家忙完。当金色的夕阳染红了森林，松鼠储存好了粮食，河狸也修好了堤坝，他们主动跑过来找跳跳，开心地说：跳跳，谢谢你的等待，我们现在可以玩咯。捉迷藏开始咯！森林里充满了欢快的笑声，跳跳与朋友们尽情的游戏，这是一天当中最幸福的时光。他学会了体谅，也收获了更多的友谊。